医院里，你会遇到很多患各种癌症的病人，他们或悲观绝望，或谈笑风生，或掩面哭泣，或一脸阳光。每个人的心境不同，生活质量也会有差别。每个人都有绝望的时候，只要你从此不要一直消沉下去，生活就依然美好。很多癌症患者之所以绝望，对生活失去了信心，是基于对癌症等于死亡的错误认识。癌症的病因至今仍未完全明了，治疗起来也有难度，但是并不说的了癌症就无药可救了。那么癌症病人应该绝望吗？癌症病人的心情是可以理解的，包括产生绝望的情绪。既然已经确诊了癌症，那么癌症本身就变得不再那么重要了。最重要的是怎么战胜病魔，幸福长久的生活下去。我们从小接受的教育就是要树立正确的人生观，可是从来没有人来公开的教育我们应该如何面对死亡。其实一个人自从长大成熟以后，就一步一步迈向死亡了，这是自然规律，也是最大的公平。因为不管你是贫穷还是富贵，不管你是成功还是失败，谁也无法抗拒死神的到来。如果明白了这个道理，那么死亡还会那么可怕吗？也许有人会说，患病的又不是你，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。但是我要告诉你的是，你的情绪决定着你的健康，也决定着你的生活质量。癌症就像纸老虎，我们应当像毛主席说的那样，在战略上要藐视它，在战术上要重视它。什么是战略呢？就是明白人总有一天是会死的，不是死于意外就是死于疾病，患不患癌症都会死，所以癌症并没有那么可怕。那么什么是战术？就是在知道患癌以后，要重视这种疾病，要想尽办法战胜它，从精神上把它彻底打倒，从而延长我们的生命，提高我们的生活质量。我身边就有很多的癌症患者，他们积极乐观的和常人一样生活着。在我走访的病人中，就有一个60多岁的结肠癌患者，当初我并不知道他患癌，还是他亲口告诉我的。那天去别人家走访，半路遇到他，非要让我去家里坐坐，他算是我的忠实粉丝了。临近中午，非要留我在家喝两盅。我说，大爷，你这么大年纪了，酒还是少喝点为好。他说，喝点酒怕啥，人高兴了就得喝点，我这结肠癌已经10几年了，喝多少赚多少。我真的不敢相信，我面前的这个体态壮硕的老人竟然是个癌症患者。然后他把10几年前怎么发现的结肠癌，怎么做的手术，后期又是怎么治疗的，如数家珍般的一股脑倒给了我。最后我还是没有在他家吃饭，这是纪律，虽然显得有点不近人情。回来的路上我在想，如果他不是这样乐观，也许早就郁郁而终了。我们每个人都会死，等死的日子实在是太枯燥了，总要做点有意思的事，把时间挥霍掉吧。我还想去看海，感受孩子的背朝大海，春暖花开。我还要去看我的亲人，陪他们海阔天空，天高云淡。我还要去完成我的梦想，做个追梦人，鱼跃鸟飞，舍我其谁。说了这么多，您还会绝望吗？毛医生在线，专业关注大众健康，感谢关注，您的每一次点赞都是对我莫大的鼓励。如果您也认可我的观点，请转发给你的朋友。